男孩为了集中精力，竟在考试时连抽自己10几个大嘴巴，但脑子却依旧控制不住的一片混乱，因为他早已被同学下了药。男孩叫做施恩，是个成绩优异但性格极度孤僻的孩子。他的目标只有拼命学习，考上理想大学，每天过着学习休息2点1线的生活。虽然成绩一枝独秀，但生活枯燥压抑的他对任何事情都漠不关心，就连获得数学竞赛金奖都毫无波澜。但他获奖时淡漠的反应却惹怒了走后门获得铜奖的另一人，而这人就是校霸永斌。그거 아냐? 사람들이 너 존나 재수없어하는 거. 就在永斌撩拨施恩时，一伙高年级学长推门而入。女孩永远是男生们争端的主要原因之一，而这次受到牵连的就是秀浩。但面对人数优势的高年级学长，战力爆表秀浩轻描淡写就收拾了对方。就在全班同学被吓得四散而逃时，只有施恩一人坐在原地波澜不惊。나 때문? 미안하다. 뭐하냐 부실해서. 第二天，永斌开始特意针对施恩。施恩再次找到永斌几人，他不想惹事上身，警告几人不要再招惹自己后就准备离去，但却正好激怒了永斌。还好老师及时赶到，才制止了永斌几人。晚上正在学习的施恩被送错餐的外卖小哥打断，开门一看，正是同班的秀浩。神经大条的秀浩顺势向施恩要了口水喝后就转身离去。第二天，班里转来一个名叫范石的新学生，永斌上去撩拨范石，却正好坐在了施恩的桌上。나와. 내 자리야. 二人积怨已久，几人走上来将施恩团团围住。眼看施恩就要吃亏，受他滴水之恩的秀浩及时出声制止，却不知被救的其实是永斌。原来施恩虽然孤僻，却并不懦弱，在他安静的外表下，其实隐藏着极度冷静的恶魔。而永斌的得寸进尺，已经让隐忍的施恩处在爆发的边缘。眼见无法吓住施恩，永斌决定从他最在意的成绩入手。他叫来范石，威胁他在下次考试时，把让人神情恍惚的禁药贴在施恩身上。范石无可奈何，只能照办。受到药品影响的施恩成绩直线下滑，他瞬间想明白其中的关键。永斌的蹬鼻子上脸已经让他忍无可忍，他在全班惊诧的眼光中一步步走向对方。 뉴턴 제2법칙 힘은 가속도와 질량에 비례한다. 물체의 원심력을 이용해 타격 지점에 더 큰 충격을 줄 수 있다. 永斌被暴怒的施恩瞬间放倒，就在他准备斩草除根时，秀浩上前将他一把推开。秀浩本想在事情失控前劝住施恩，但嬉皮笑脸的他更让施恩火冒三丈。这是最新上映的复仇剧，没有俊男靓女，没有重生穿越，只有最真实细腻的人性和少年们的人生。 그니까 그만 하랄 때 씨. 네가 뭔데 이래라 저래라야. 医院内，施恩走进永斌的病房里，他知道自己闯祸了，永斌家人绝不会放过他。너 내가 청년원에 보낼 거니까 그렇게 알고 있어. 어? 面对愤怒的永斌妈妈，施恩拿出永斌贴在自己身上的药。 그게 뭔데? 그러니까 마약이에요. 他料到永斌绝不会承认，慢慢拿出他的书包，包里还有一整盒金药。关键时刻，老师也送出助攻，劝说永斌妈妈息事宁人。第二天，其他同学看见施恩都大气不敢出，但永斌的手下再次找到施恩复仇。看着施恩慢慢掏出圆珠笔，二人顿时又吓在原地。 총을 올린다. 먹이를 준다. 개가 침을 흘린다. 총을 올린다. 먹이를 준다. 개가 침을 흘린다. 施恩利用二人的恐惧记忆成功化解了冲突，毫发无伤走出来的他却更具冲击力。以前是他如空气的同学都围在他身边，可却令施恩说不出的厌恶。他失魂落魄地回到座位，丝毫没有胜利的欢喜。赢了又怎么样？到头来还是自己一个人。其实他也害怕，也想有朋友站在身边。手到现在还控制不住的抖，他只能强迫自己继续学习。就在这时，一个人闯进了教室。 야 뭐야? 다 어디 갔어?
深夜上完补习班回家的施恩再次遇到还在送外卖的秀浩，施恩破天荒地向对方道了歉。他心里也明白当时秀浩的劝解救了自己，不然永斌的家人绝不会善罢甘休。面对施恩的感谢，秀浩开玩笑地说了句不如请他吃饭，就匆匆离去。一个如冬季迷雾，一个像夏日海风，但却同样的在各自的生活里拼命努力。两个毫不相干的男生就这样产生了友谊。 형이 뭐 대단한 걸 쏘라던 건 아닌데 급식비는 내 돈 주고 내가 먹는데 술 먹지 마. 放学后，范石找到施恩搭话，施恩并不想接受对方的歉意，但他却没想到会在校门口碰见带人堵他的永斌。范石看见后，立刻找到秀浩帮忙，并同意出2倍的兼职费，只为他能伸出援手。与此同时，被几人堵在小巷的施恩却没有认命。 왼쪽 셋 빠르게 제압해야 할 상대. 오른쪽 둘 조건 반사 나중에 처리한다. 기선 제압 해야 한다. 经过周密的设计，一时间还真让施恩杀出重围。但永斌表哥也不是一语之辈，轻易就把施恩制服。就在几人痛殴施恩时，秀浩及时赶到。尽管秀浩实力强劲，但一时间还是被永斌表哥缠住。几人趁机上来围攻施恩。就在永斌要下狠手的时候，一向懦弱的范石居然帮忙解围。眼见事态失控，永斌表哥只好悻悻离去。事情解决后，3个少年走在一起，虽然心里有些挣扎，但习惯了孤独的施恩还是下意识的就要离去。 내가 맞지 만다니까. 饭桌上，施恩接受了范石的道歉，一起趟过困难的3个少年大口吃着烤肉，看着眼前的2个伙伴，施恩脸上出现了久违的笑意，不再孤独，不再两点一线。在这间充满烟火气的小店内，施恩终于再次感到自己切实的活着，哪怕若干年后不再少年的3人再次回忆，此刻也该是人生中最值得怀念的一刻。 야, 이 씹새끼야. 누군데?曾经盛气凌人的校霸，如今却跪在欺负对象的面前。施恩一时心软，决定帮他一把，却不知此举让好友3人都陷入危机。施恩曾经是个极度有计划性的人，就连打台球之前都要在心里默默推演。 반사의 법칙. 당구공의 정중앙을 기준으로 입사각과 반사각은 같다. 입사각 35도, 오차범위 3도 이내. 성공하면 90%. 秀浩被第一次打台球的施恩按在地上摩擦，但他并不服气，他拦住想走的施恩，并加大2人间的赌注。 아이. 내가 봐준 거 알지? 아니? 眼见自己计划全被秀浩打乱，施恩离开了2人，准备去补习班。谁知半路突降大雨，他只能在附近便利店买把雨伞。但就是在这便利店中，他碰见了第2个能打乱他计划的人。야! 나 우산 없는데? 나 좀 바래다줘. 내가 왜? 넌 우산이 있고 난 우산이 없으니까. 너 떡볶이 좋아해? 아니? 그럼 오늘부터 좋아하면 돼. 小樱的社牛属性让施恩无力招架，对面的女生好像自己的克星，不仅不让施恩走，还强行留了他的电话。 내 번호니까 저장해. 너 이름 뭐야? 왜? 第2天，曾经不可一世的永斌找到施恩，他请求施恩帮助自己脱罪，只需要他跟律师见一面就行。施恩一时心软，答应了对方。下课后，兄弟3人跟着永斌来到一个地下车库，却发现一伙社会人包围了3人。原来几天前，永斌在医院碰见表哥西大，却发现西大手上打着石膏。那天和秀浩打完架后，西大因为耽误了生意，被大哥吉秀揍了一顿。吉秀是个无恶不作的恶鬼，他找到永斌威胁他带施恩3人过来。吉秀以西大的伤势为由，向3人勒索1500万，并每天都派人跟着施恩3人。此时面对压力的兄弟3人选择也截然不同。施恩选择设法破局，他乔装找到小樱，向他打听了吉秀的底细。小樱劝施恩不要招惹吉秀，对方是个无恶不作的恶鬼，跟他作对下场绝对很惨。但施恩的一个问题却让小樱无言以对。 중요해. 뭐? 주면 끝나?
与此同时，范石选择了妥协，他半夜悄悄潜进父亲房间，拿走了一块手表变卖，为三人凑齐了钱。但施恩和秀浩二人都不赞成范石的方法，而秀浩则更直接的选择报警，却没想到和施恩的计划不谋而合。原来施恩昨晚已经向小英摸清了吉秀的底，吉秀的主营业务是赌博游戏，利用学生们的贪婪心理，引诱对方输大笔的钱，并在对方输钱后向他们提供高息贷款。吉秀手下招揽了包括小英在内的一群人，除了提供非法交易账户，还帮吉秀卖违禁药品，而那些违禁药品和赌博服务器都藏在秀吉老巢内。施恩的计划就是带警察去吉秀的老巢，将其一网打尽。为了人赃并获，秀浩决定以自己为诱饵，将吉秀稳在老巢内。同时，施恩和范石带警察过来。到達地点后，秀浩通过小天才手表向施恩发送信号，但却被狡猾的吉秀识破。뭐 어쩔 수 없지. 아이씨, 이 새끼가 날 기만해? 范石由于担心秀浩出事，独自前去交钱赎人，也被吉秀挟持。而当施恩带着警察赶到时，屋内早已人去楼空。看着萌生退役的警察，施恩知道剩下的只能靠自己。韩国的政客多少都沾点变态，竟然让亲生儿子脱光了趴在地上。 종자가 걸려먹었어. 알지? 今天早些时候，吉秀带着秀浩和送上门的范石躲过了警察的搜查。他猜到是小英背叛自己，并用西大的弟弟做人质，要挟西大带着小英来找自己。西大决定自己扛下这件事，他让小英躲起来，却没想到小英不仅一路跟着自己，还让施恩根据他的定位带警察过来。西大知道这次凶多吉少，叮嘱小英一会儿不要出头，并对带着小英几人深陷其中感到抱歉。야, 너 나 좋아하냐? 뭐래냐? 见到吉秀后，西大一反常态，不再恭顺，气得吉秀抄起铁棍就是一顿猛锤。眼看西大倒地不起，吉秀却还没过瘾，他准备宰了几个坏他事的学生，并让刚满14岁的程灿替他顶罪。就在吉秀准备对秀浩动手时，一旁的西大救了几人一命。 二人开始拳拳到肉的单挑，但刚刚已经受伤的西大不敌吉秀，眼见哥哥吃亏，小英背后一闷棍就把吉秀放倒。暴怒至极的吉秀就要对小英下死手，这时远处已经传来了警笛声，同时施恩也终于赶到了。趁着吉秀仓皇逃跑，施恩连忙将秀浩和范石松绑，却没想到这时吉秀去而复返。 야, 너 존나게 똑똑하다. 어? 이 새끼들이 쌍문 말 갖고 놀아? 兄弟三人联手抗敌，但却不是几人的对手。关键时刻，警察终于赶到，却没想到吉秀用计逃脱。本着除恶务尽的原则，施恩来不及多想就追了出去，但无奈自身实力不敌吉秀，3两下就已经处于劣势。还好秀浩及时追了过来，虽然二人都是强弩之末，但还是拼尽全力和吉秀周旋。 就这样，3个10几岁的少年，凭借自己的勇气和智慧打败了难以匹敌的敌人。回到警局后，凭借范石父亲的人脉关系，事情得以安稳解决。先行离开的施恩在警局门口遇到小英，二人一起来到医院探望秀浩。 야, 어범네 아빠. 무슨 회장님 같은 건가? 아니, 나 이거 병원비도 범석이네 비서인가 뭔가 와가지고 다 내준다고 하더라고. 그냥 됐다 그러기는 했는데 그냥 받을 걸 그랬나? 국회의원이래? 무슨? 半夜回到家的施恩带着宵夜再次找到秀浩二人，而秀浩则是一脸不敢相信地看着施恩。 너 너무 따뜻하잖아. 어? 이 눈빛, 행동, 말투, 이 표정 더럽다고 기분이. 相聚在一起的少年3人享受着劫后余生的快乐，但他们不知道的是，范石的磨难此时才刚刚开始。少年本是被人欺负的优等生，转学后却意外和2个朋友变成了扛把子，曾经金子般的友情逐渐出现裂痕。屠龙少年是否终成恶龙？ 야,
自从吉秀落网后，施恩三人就恢复了平静的生活，但落单的小樱却突然闯入了3个好友之间。范石嘴上没说，却对小樱的出现感到些许不适。他在3人中原本就有些自卑，小樱出现后让他更觉得自己受到孤立。他曾经饱受同学的欺负，转学到这里后，仅有的2位朋友就是他最宝贵的东西。他羡慕施恩有反抗的勇气，他崇拜秀浩有强大的实力，而自己不过是有个性格暴虐的一员养父罢了。尽管感到不适，擅长忍耐的他却隐藏得很好。直到这天，曾经欺负自己的同学让范石扭头就跑，他怕对方给自己打电话，急忙跑回了包间。一开门却看见电话已经被接通，而好巧不巧接电话的人正是自己最讨厌的小樱。积压的不满被这件小事点燃，气走小樱的同时也把正在找范石的同学引来。施恩通过范石的表情瞬间明白了一切。 뭐야? 우리 범석이 친구인데. 우리 얘기 중이야. 우리도 오랜만에 봐서 얘기 좀 하려고. 그럼 나중에 하든가. 与老同学的相遇唤醒了范石痛苦的回忆，他以为拥有朋友的自己已经变得强大，到头来却发现他还是那个懦弱的人。也许是源于对强大的向往，也许是源于自卑，他开始不再满足于受到2个朋友的保护，并对秀浩过于直接霸道的友谊产生抗拒。同时，施恩2人也察觉到范石的反常，在2人追问下，范石终于坦白了自己被欺负的过往。 자기들끼리 친해지려고 누구 한 명 따 시키면서 자기 위치 올리고 내가 뭘 잘못해. 나는 그냥 가만히 있었는데. 耿直的秀浩当下就决定替范石出头。范石其实已经受够了这种庇护于人下的感觉，但神经大条的秀浩哪能体会这种细腻的情感？3人直接找到范石以前的同学，一言不合就产生了冲突。这一巴掌引爆了范石压抑的负面情绪，也为兄弟3人日后的反目埋下伏笔。 숨 막힌다고. 알았어 새끼야. 미안해. 좀 어깨에 좀 그만 팔 좀 올리라고. 씨발 왜 자꾸 팔을 끌고 다니는데. 뭐? 아 왜 자꾸 나한테 이래라 저래라 하냐고. 내가 뭐 씨발 네가 그만하라고 하면 그만해야 돼? 네가 저 새끼들 씨발 나한테 어떻게 했는지 알아? 네가 아냐고. 兄弟3人不欢而散，落单的范石被追来的同学堵住，但却巧遇永兵原来的手下，几人顺手将范石救下。看着曾经高高在上的同学整齐地跪在一旁，范石心中积蓄已久的愤怒终于得到释放，而促成这一切的几人顺势填补了范石心中有意的那块空洞。 끝났냐? 한잔하러 가자. 酒过3巡后，范石终于下定决心删除了秀浩的好友。夜店中人头攒动，音乐喧嚣，而不知为何范石的心中却感到愈发沉静。也许是因为刚刚入口的酒精，但更是因为正在失去的友情。男孩正在骑车送外卖，却突然发现刹车失灵了。原来是之前有人偷偷把他的刹车剪断，而在背后谋划这一切的就是男孩曾经最好的朋友。自从兄弟3人在 KTV 闹翻后，范石就和施恩2人渐行渐远。虽然施恩看上去冷漠不好接近，但对于朋友却非常真实。他找到范石希望化解隔阂，但范石却认为秀浩一直都看不起他，却没想到这番话都被身后的秀浩听到。兄弟3人再次不欢而散。几天后，秀浩找到刚下课的施恩，美其名曰周五的狂欢，但施恩一眼就看出秀浩没憋好屁。 901호. 체력 운동한다 생각하고 계단으로 다녀오자. 니 지금 날 의식해? 아이 그럴 리가 서운하게. 야 다이고 너 체력 운동 도와주는 거지送完餐后，2人坐在路边闲聊。施恩得知范石一直在送朋友礼物，担心他被人利用，但秀浩却不以为然。尽管范石已经跟2人划清界限，但施恩还是找到郑灿和泰勋。 니들 신발 사고 술 마시고 하는 거 다 범석이 돈으로 하잖아. 씨발 사람 존나 몰아가네. 야, 걔가 사주고 싶다는 걸 뭐 어쩌라고? 다 얘기했다. 施恩对范石可以说是仁至义尽，就连秀浩都劝他不要太一厢情愿。施恩始终认为范石之所以这样是因为孤独，而自己又是最能理解这份孤独的。但就算施恩努力挽回，却依旧难抵秀浩和范石的摩擦愈演愈烈。因为一次打饭风波，2人爆发了肢体冲突，恼羞成怒的范石甚至扬言要花钱雇人修理秀浩。这时众人想起了永兵，原来永兵转学后认识了现役拳手语音，面对巨额报酬，语音2话不说就答应下来。几天后，秀浩一瘸一拐地来到教室，原来几天前几人担心语音打不过秀浩，刻意把他的摩托车弄坏。秀浩开到一半才发现没有刹车，虽然摔坏了腿，但好在没大事。 쳐보지 마.
몇 개월니까 几天后秀浩生日这天，范石叫齐了人准备修理秀浩，但对方却怎么也不接电话。范石只好找到小英并将其挟持，却没想到发给秀浩的信息被施恩看见。施恩赶到约定地点，最强大脑再次开动。 테르모필레 전투. 스파르타는 다수의 전력 차이를 이겨내기 위해 좁은 협곡에서 전투를 벌였다. 일대 다수의 싸움에서 지형지물을 잘 이용해야 한다. 赶来的是施恩，让范石大吃一惊，却正中永兵下怀。救出小英后，施恩按照计划将几人全部放倒，但却不敌身为职业拳手的语音。永兵狗仗人势抄起棍子向着施恩走去。这时范石终于制止了他，但永兵对施恩恨得深入骨髓，怎么可能收手？ 다 너 도와주러 온 거야, 이 개새끼야. 연시는 친구고, 우린 친구도 아니야? 勇气从来就不是只敢于打架，而是敢于为了正义站在所有人的对立面。而当命运终于把范石渴望的勇气送到他面前时，他却再次选择了转身逃跑。 야, 네가 이긴 줄 알았지. 谁不想要这样的朋友呢？就算被对方打得遍体鳞伤，施恩依旧选择替范石掩盖真相。 서에서 연락이 왔습니다. 연시은 그 학생이 그냥 넘어가려고 하던데요. 검사꾼이랑 친구라면서. 面对范石，施恩总像哥哥一样一次次的选择包容，不仅因为他们曾经是朋友，更因为范石的孤独让他感同身受。为了不让秀浩知道，施恩对被打的事只字不提，哪怕他父亲说破嘴皮也没用。 전부터 궁금했는데요. 언제부터 저한테 그렇게 관심이 많으셨어요? 第二天，秀浩看着施恩和范石空荡荡的座位起了疑心。他来到天台，正好听见几个同学谈论施恩挨打的事。在秀浩逼问下，几人说出了事情经过。秀浩赶到施恩家，看见几日不见的好友，那个大大咧咧的秀浩破天荒的小心翼翼起来。 괜찮냐? 如夏日海风般的男孩明白了朋友的良苦用心，他傲着性子转头离去，一路上只是沉默寡言。另一边，范石在家再次遭到养父的毒打，但相比之前的痛哭求饶，此时的他却一声不吭的默默忍受。也许这对他来说也是另一种成长。他独自离开家，手机里全是秀浩的未接来电。 어디냐고 씨발아. 엄석. 그만 좀 숨어. 秀浩的一句话再次激起范石的怒火，他知道他们之间还是需要做个了断，于是他再次找到了拳手语音。 안소 잡자. 줄게. 秀浩赶到约定地点，范石等人早已等待多时。时隔几日后，曾经的好友终于再次碰面。为了不辜负施恩曾经的努力，秀浩最后一次试图和范石和平解决，但范石却并不领情。 야, 안소. 아. 링을 올라. 语音曾经败给秀浩，这一雪前耻的机会自然不会放过。虽然秀浩实力更强，但语音却一直攻击他受伤的腿。就在秀浩好不容易取得优势时，一边旁观的小弟却趁机偷袭，遭到语音重击的秀浩倒地不起。 그만하고 범석아. 明明倒下的是对方，但范石感觉自己才是输的人。倔强的少年不愿承认自己的失败，恼羞成怒的他对倒地的秀浩拳打脚踢，但他的举动却带动了往日被秀浩压制的其他人。少年们肆意地释放着自己的怒火，劝人没注意，此时的秀浩已经没了呼吸。 It's time for the 100th time. I finally do make up my mind. 男生走进教室，感觉到了周围的气氛有些诡异。永兵刚回过神，就再次看见那个噩梦般的身影。施恩没有废話，圆珠笔直接插在对方肩上。眼前的人正是害朋友住院的元凶之一。 나랑은 아무 상관없는 일이고 오범석 그 새끼가 혼자 지랄하는 거야. 상관없어.
秀浩出事后，范世家的助理第一时间控制了现场，他让几个学生串好供词，并联系了有关部门。第二天，因为秀浩的失联，施恩的考试成绩一落千丈。这时他接到小英的电话，赶到医院后才看见已经昏迷不醒的秀浩。施恩在病房守了很久，直到小英忍不住提醒他第二天还有考试。他最后看了一眼病床上的好友，出门的瞬间眼神已经变得无比冷厉。他确实需要赶紧赶到学校，但去的却不是自己的学校。 一顿暴锤后，永斌交代了事情全部过程，并把当时的录像给了施恩。施恩先来到健身房，找到了偷袭秀浩的语音。哪怕对方是职业拳手，哪怕对方实力远胜自己，但一心报仇的施恩此时是无敌的。他又发挥自己最强大脑的特性，利用周围的环境战胜了远强于自己的语音。 收拾完语音，施恩又回到学校。此时他眼中再也没有其他人，只直勾勾地盯着范石，同时抄起灭火器就向旁边的太勋砸去。谁知一旁的郑灿冲过来帮忙，施恩本就也不会放过他。送上门的人头正好收了，搞定了二人，就只剩下元凶范石。施恩一把将范石掀翻，质问对方为什么这么对秀浩。I miss the memories, I miss your tune. 넌 나 이해해야지, 신은아. Miss the compliment smile on your face. 이해해. It was only just yesterday a chance to talk to you. 이해해. 看着眼前的范石，施恩到底还是下不去手。他失魂落魄地走出教室，无处释放的情绪已经让他痛不欲生。施恩回到秀浩的病房，满身的疲惫让他沉沉睡去。朦胧中，他好像听见秀浩的呼唤，睁开眼睛，那个如夏日海风的少年正微笑地看着自己。施恩不知道该说什么，只能向着自己唯一的朋友道歉。